他们总是站在所谓正义一方，演讲演讲演讲，他们听到是怎样就决定怎样，他们不用知道事实真相，他们在山顶趾高气昂，他们趾高无上，他们趾高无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一刀你一刀，你看你你看你怎么忘掉伤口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此事还死不了，你又是为何如此不依不饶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只是爱开玩笑，你看你你看你这么容易跳脚，没关系没关系，只要开心就好，只要我自己能够开心就好。